现在这个世代，很多夫妻不生小孩，不过顶客族们得注意咯。如果说您的另一半突然去世的话，而您的公婆也已经不在了，那么你们两人共同努力的财产，有可能就要和你的大伯、小叔、小姑们来分。跟对方的哥哥姐姐？对。凭什么？对啊，就这么简单，凭什么？我们两个的财产，对，就是跟哥哥姐姐无关，这个取得也是由我们自己取得的。不少民众第一时间听到的反应都是凭什么，但这样的状况差点发生。地震事务所所长郑文在碰到案例，一对50多岁夫妻，先生因为癌症病情急转直下，紧急交代后事遗产，但一问才知道两人没小孩，先生父母也已经过世。依照民法来看，继承遗产人除了配偶以外，第一顺序直系血亲非亲属，第二父母，第三兄弟姐妹，第四祖父母，也就是房子部分继承权将落到第三顺位，也就是先生弟弟，等于房子将由太太和小叔共同继承。小叔若想处分，太太恐怕得拿钱买回，甚至无法再住。还没走之前就把这个产权啊赶快赠予给太太，那么避免造成他们家庭的困扰。另外一种方式就是用那个遗嘱，但是用遗嘱的话又有特有份。又没有办法说完全的避免。专家建议透过夫妻赠与将彼此财产做适当转移，或是干脆生小孩保卫财产。至于要是没配偶，子女谁继承？以资深艺人罗佩莹举例，据了解，妈妈和大哥抛弃继承，因此改由二哥接手处理。另外，抛弃继承顺序也和上述相同。他有三个月的那个知悉继承三个月的时间啊，不像类似这种比较紧急的情况。相比起来，思考时间长一点，但专家喊话，民众还是得事前规划，以免落入遗产纠纷。TVBS 新闻杨秋张慧贤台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